everybody. Welcome to my 每日一曲挑战 vlog. 好久不见，耽搁了一下下，我又再回来了。今天我选择挑战这首。没错，就是野狼 Disco。 这首歌的节奏呢非常适合现在的心情，因为我们又要快人叮咚14天啦，所以只能待在家蹦迪、没有关系，我们就来一起蹦迪吧。你看连我的笔都准备了，有 diamond diamond bling bling 的。开始挑战咯，一个小时时间，没有废话。我哥跟我一起画个龙，在你右边画一道彩虹走起。问题来了，我要用很标准的粤语广东话呈现呢，还是要学那个宝石那种歪歪的粤语呢？你们要听哪一个？ Alright， 开始挑战 Go！ 啊，不知道一个小时练习的 rap 会怎么样。哇，不要太认真，认真你就输了。听到这个音乐，我就很想比这动作，很有年代感。Come on， 来！心里的花，我想要带你回家，在那深夜酒吧，哪管它是真是假，请你尽情摇摆，忘记中意的他，你是最迷人家，你知道吗？哟。这是最好的时代，这是最坏的时代，前面什么叉叉富二代，我拿脚往里踹，如此动感的节拍非得哥门口耍帅，我蹦迪的动线上面怎么能有障碍，大背头 BB 机舞池里的007，东北初代秋秋旗 DJ 车我也懵逼，不管多热都不能脱下我的皮大衣，全场动作都必须跟我整齐划一，来左边跟我一起画个龙，在你右边画彩虹左起，左边跟我一起画彩虹，在你右边画个龙，在你胸口上比划一个郭富城，左手右手玩摇头，两个手指指向两个穿天猴，指向闪亮的灯球。心里的花，我想要带你回家，在那深夜酒吧，哪管它是真是假，请你尽情摇摆，忘记中意的他，你是最迷人家，你知道吗？玩归玩，闹归闹，别拿蹦迪开玩笑，左手一瓶大绿棒，右手一个霹雳套，继续野人的士高都给我往后烧一烧，没事别联系我大哥大，这儿没有信号，小皮裙大波浪，一扭一捧真像样，他身上衬太香，忍不住想往上靠，感觉自己像梁朝伟在演无间道，我们没想到他让我找个镜子照一照，合照放无照跳，假装啥也不知道，没有事儿，没有事，我对着天空笑一笑，使劲拔了拔前面社会摇晃的小黄毛，气质再次完全KO 了，全场一起跟我一起低下头，左手右手往前游，捂住脑门晃晃你的胯胯愁，好像又是在发愁。心里的花，我想要带你回家，在那深夜酒吧，哪管它是真是假，请你尽情摇摆，忘记中意的他，你是最迷人家，你知道吗？Ladies and gentlemen, all the party people, 给你最劲爆的舞曲，给你懂摇晃的节奏。Let's happy tonight! 今晚让我们一起放纵全场的帅哥美女。Look at here, look at here. 这是 DJ Crystal 王雪晶。欢迎各位邻里，野狼 Disco, 来左边跟我一起画个龙，在你右边画彩虹，左起，左边跟我一起画彩虹，在你右边画个龙。在你胸口上比划一个郭富城，左边右边摇摇头，两个食指指向两个穿天猴，指向闪亮的灯球，来全场跟我一起低下头，左手右手往前摇，左右脑门晃晃你的胯胯愁，好像又是在发愁，全场跟我一起低下头，左手右手往前摇，捂住脑门晃晃你的胯胯愁，好像又是在发愁。结束了，哇，唱得我满头大汗。Alright， 好啦，这个野狼 Disco Crystal 王雪晶版本的野狼 Disco， 希望大家会喜欢啦。我们下一次再见，拜。